就是薄的雪纺。雪纺。雪纺材质。它就两个颜色而已。然后呢这个是橘卡色，然后这个是白色。它这边有它的手绣部分也有做这种斜边的荷叶。其实这个穿起来还蛮美的诶。而且它在手袖这边它有松紧带，对，所以它这个可以稍微拉起来一点也是可以的。然后上衣呢它有分尺寸哦，它有分 S 号到 ML， 它有到 L 号，然后我穿的是 S 号。请问你看得到我吗？这个真的完全不会透，它是很厚的雪纺，真的是很厚的雪纺诶。我觉得它垂坠度非常好诶，穿起来也蛮显瘦的。裙子很松吗？嗯，蛮松的啊。哇，我觉得第二个我可以进来耶，瘦的人也可以穿，就是它会卡住，它会卡住，可是它又不会很勒。这一个松紧带它是非常舒服的，我觉得它应该可以穿到 XL 吧，我觉得它可以。而且它下面这边还镂空的蕾丝，真的很漂亮，这一段有镂空的蕾丝，有两个颜色，杏色跟黑色。